大家好，我是易烊千玺，然后我在《厌食番之新青年》里面饰演的是少年阿义。然后阿义是一个非常热血，然后一心想报效祖国，然后后面是想要自己完成革命的一个非常热血的青年。然后希望大家支持，谢谢。那我们就结束。好的，好的，我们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